作为你们行走的俄罗斯种草机，今天带你们逛一逛俄罗斯的十元店。这些东西测下来真的超好用，哎呀，都有点舍不得跟你们分享的。第一个，你们等了很久的马赛人蜜桃沐浴露，我愿意无数次回购，网上也都说它是欧舒丹的平替，19.9块，只要欧舒丹的十分之一。这种沐浴露我囤一箱都不会心疼，就这个味道，绝对可以迷倒在座的所有蜜桃女孩，真的太好闻了，再咬一口肯定会爆汁。你这个味道恰到好处，甜而不腻。它是这种蜜桃色的透明啫喱质地。来说说它的使用感。对沐浴露我就一个要求，洗完绝对不能假滑。19.9块啊，它做到了，洗完是一点都不会假滑的。像我们平时辛苦的一天的工作和学习之后呢，晚上回到家用它洗澡，就感觉无数的蜜桃围绕着你，超级香。第二个 AMRA 卸妆棉，大家注意了，是 AMRA 啊，不是我之前吐槽的 AURA。这个包装虽然廉价了一点，但是真的不影响它里面的优秀品质。120片，11块钱，算一下的话。一片只要9分钱，简直不要钱了。这个比起上两代呢就有心多了，它是有压边的，不用担心拿出来散架，也不用担心棉花到处飞。在我心里它就是低配版的丝芙兰。大家想想丝芙兰的价格啊，它是纯棉的，上脸超级舒服。同样是化妆棉，同样是这种包装，就比上两个优秀多了。大家要买俄罗斯卸妆棉就可以买这个牌子。第三个是我们当下特别需要的一个东西，肥皂。这个呢是既可以洗手也可以洗澡的，像我们现在一天洗个800遍手，是不是已经闻腻了普通洗手液还有消毒水的味道？那这个你必须买一块回家。它的味道呢就是非常清香的蜜桃味，掺杂着一些非常干净的洗涤剂的味道，主要是只要5.8块，5.8块呀！真的，大家现在一定要注意卫生安全，买一块果味香皂回家尝尝鲜。还有呢，就是现在天气越来越热，我这个背上特别容易起那种小疹子，每次洗澡呢必须要把背后的油脂清洁干净。这个是之前给你们推荐过的那个青苹果味的香皂，这两个对比起来的话，这个桃子味的它的清洁力就刚刚好，没有苹果味的这么强。